去了亲像一般皮，难免输赢未当照心意。怨叹悲伤为什么？何必艰苦劳自累？多疑啊，何时正清醒？可见天涯一心为多疑，本过千山看也看无你，无奈相思看放袂。过年怎样难袂圆？最苦就是离别时。当风荣华较富贵，使用真情袂当比。奈何追求名利无了时？但愿离别是暂时，不是悲伤的开始。为娘，请你选答伊。